伴随着2002年的第一场雪的背景音乐，九指慢慢道出了那桩10多年前的旧事。那段时间，他的砂石生意越做越大，口袋里有了钱，心思就不安分起来。恰好大嫂当时又有孕在身，九指呢便借着生意应酬开始拈花惹草。他下海经商前曾做过语文老师，很有一点文气，加上年轻有为，一表人才，很容易博得异性的好感。没多久就和某建筑公司的女副总坠入爱河，两个人默契地维持着纯粹的情人关系，彼此都不过问对方的家庭情况，每次幽会呢也谨小慎微。尽管如此，几个月后他们的地下情还是爆了。最先发现的偏偏是理论上应该最后才知道的那个人，女方的丈夫。这男的是当地县公安局的副局长，在自己妻子的首饰盒里发现了九指写的一首情诗。逼问之下呢，这个母鸳鸯就把公鸳鸯出卖了。男人是又羞又恼又不好声张，一怒之下把情敌约出来痛打了一顿。九指得知对方的身份后也慌了神儿，他当时正赶上扫黑严打，他的生意里有不少上不了台面的勾当，对方如果想搞他，能让他坐穿牢底。他也真是个狠人，为了给对方赔罪，竟当场用随身的瑞士军刀生生剁了一根手指。可惜纵然他变成了九指，局长兄还是不肯放过他，很快寻了由头展开调查。眼看是在劫难逃，再也没办法隐瞒的九指回了家，彻底对大嫂坦白了。